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很快的介绍一下这个叫做 Tiny Wow 的网站啊。那所谓的 Tiny 的话呢，就因为它有好多好多小工具，有没有哈？好，你看到这边有 PDF、Image、Video、AI 哦，那它最近还加入了 AI，所以才跟大家做介绍啊。还有 File Tools，这么多加起来呢，其实我稍微看了一下，绝对有超过200个工具啊哈。好，然后呢，它如果有一些新的工具呢，它还会在这边跟你讲说这个 featured 有没有啊？那你看PDF Creator、Remove Background。Paragraph Writer，OK，好，那呢，大家都可以呢来看一下哈，甚至于你看这边呢还有 Mute Video，那有时候我们在教学上面呢，想要把这个影片原来的声音把它去掉哦，然后让学生呢可以自己来配音啊。OK， 那有时候会觉得好像有一点不那么方便啊。那现在有这个工具的话呢，就变得很方便啦哦。所以在这边的话，就是一次打包了很多工具，让你方便使用这样子哈。好，那但是呢，因为这一个网站的服务基本上就是完全免费，对，完全免费哈。当然它呢，会请你要这个donate哦这样子。不过呢，你不donate的话也是可以照样用的啊。然后呢，也没有限制呢，你可以升级个档案，没错，好，所以呢，你就这个可以放心用哈。好，不过就是因为这样呢，也要提醒各位的啊，就是它没有办法帮你储存档案太久，如果你没有登录账号的话呢，大概就是15分钟左右哈。那如果你有登录账号的话，也大概就是1小时而已。然后这边呢，在这个很关键的地方做给大家看一下哈。你看 sign in， 好，然后我已经登录过了嘛。好，如果你没登录过的话，你就 sign up， 然后用 email 账号好就可以。好，那现在进来了之后啊，好比说呢，我想要来做一个这个 AI Write， 它这个 AI Write 里面东西超多的哦。不过呢，并不是每样东西大家都需要，你看真是爆多哈。OK， 好，那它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来试一个 Paragraph Writer 这样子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来点 Paragraph Writer。好，然后你就很简单的把你的这个主题呀，放在左边，比如说呢，OK，bus ride on a rainy day，OK， 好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呢，你可以说 tone or voice，OK，那我们就说这个casual 这样子，OK， 好，然后就让它 generate。好，那这时候它就一定会跳出来这个验证，不过呢也不会干嘛哈，反正它就是跳出来一下哈。OK， 好，那你就让它跑个1秒就过去了，然后这时候需要等一下哈。好，其实也还蛮快，然后文字的东西都还挺快的，然后如果 PDF 档或者是图片就会慢一点，好，那你看到他说 picture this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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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，OK， 好，是不是还蛮厉害的？有没有哈？好，所以呢，这时候哈，您就可以把它复制起来，那用 AI 训练的东西，通常都还会期望你呢，来稍微评比一下哈，那就看你喽哈。OK， 好，这边的话也可以叫它 rewrite， 或者是再继续往下写 keep writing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 download，好 download 的话呢，你就可以选择怎么样？你也可以选择连接到你的 Google 云端硬碟啊哈。OK， 这样子的话呢，就可以把它放到你的云端硬碟去，这样子。好，这边至少有这个优点。好，虽然它不会永远的存在你的这个 Tiny Wow 的这个账号哈。你看我们现在如果来这个我的档案这边来看，它的确有没有哈？它的确有这个 Paragraph Writer 这个 text 就是一个文字档啊。但是呢，1小时或者是甚至于更短，就只能保存到那个时候哈。OK， 好，但是如果呢你选择把它存到你的云端硬碟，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好，选择把它存到你的云端硬碟的话呢 ，OK， 好，然后就说好save。好，就会帮你存过去，好，就用一个简单的文字档存过去，那我觉得也不错了哈。OK， 好，所以还有提供这样子的一个这个连接到你的这个云端硬碟的功能，这样子啊，好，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，因为它实在是
打包了太多的工具了哈。好，那感觉上呢，可以在一个网站里头把很多的事情都完成这样子，好，特别是不管是您是在做教案呐，哈，或者是行政伙伴们呐，哈，或者什么之类的哈，好，都可以呢，充分的来利用这个网站。好的，那所以这个简单的介绍就到这里哦，谢谢大家。